下面我们再来看一下台湾民众拍摄到的地震惊险的瞬间。透过行车记录器的画面呢，我们可以看到那个驾驶呢在开车的时候呢，车子是不断的摇摇晃晃，而看到红绿灯的时候停下来，就没想到这个红绿灯呢也是整根都在摇摇晃晃哦，让驾驶看了也很紧张哦。除了说呢这个之外呢，也有民众呢在家里是记录到说，他们发现呢当时地震当时呢，红贵宾呢是不断的跑来跑去，真的很紧张，也是向主人投以那种求救的一个眼神哦。另外呢，在大学的校区里头的教室呢，也被拍到有一整条龟裂的一个情况，看起来真的相当的蛮惨的情况哦。另外呢，还有在中部的香菇工厂呢，也发现了说整个货架上呢，全部的香菇几乎都全部掉在地上了，可能要花很长的一段时间才能整理完毕。